瘦身片，小珍瘦到长腿逆天，肌瘦，终于看到大腿缝。小珍也瘦太多了吧？从去年12月，小珍立志要减重，过了大半年，毅力惊人的她已经减掉一个小学生。昨天小珍出和友人的野餐照晒出长腿，令许多粉粉惊呼瘦好多，腿好长，肌瘦的大腿缝。小珍从去年12月生日后就发愿要戒酒半年，主要是想让自己身体休息，也不想被酒精控制。戒酒加上饮食控制，规律运动，小珍在1月20号时已经减了13公斤，效果惊人。3月初，一路看住女儿身材变化的胡瓜瓜哥于7号录影透露，为了鼓励小珍瘦身，已承诺她若能在明年农历年前恢复刚出道时的体重52公斤，就给她380万元奖金。而小珍此时已经瘦下20公斤。4月份，小珍在13号在脸书上分享戒酒日122天减重30公斤成果，并贴出自己疯狂运动的影片，瘦了30公斤的脸蛋果然又窄又尖，瞬间减龄了20岁。小珍看起来又年轻又健康，活力十足。相隔一个月，小珍在晒辣腿，果然更显瘦高健美。